十字路口车多，黑色轿车速度很快，冲撞白车往前推，第三台车遭殃，车壳碎片喷飞。这一撞一共波及七台车受损，有的打横在路中，有的歪七扭八，动都不能动，占据整个快车道。监视器曝光还原意外经过。 驾驶乘客四人轻伤送医，而肇事的46岁林姓驾驶没有喝酒，行经市政路跟龙门路口，疑似速度太快，失控冲撞，让人吓出一身冷汗。镜头转到新北三重，修理车正要左转，执行机车反应不及，高速撞上去，顿时机车喷飞，骑士整个人翻一圈，重摔倒地。过了半台，然后突然就。 现场玻璃碎片散落，满地都是。机车零件喷飞四散，汽车车门被撞到凹陷变形。骑士大量出血，送医后没能挽回生命。同样是死亡车祸，机车被逆向货车撞上，躺在路中支离破碎。30岁林姓骑士当场失去生命迹象，头部重创不治。开车是安那有状况啊？是安那吗？ 意外前，监视器拍下货车高速直行，肇事驾驶载两个朋友行经南屯五权西路三段往工业区方向，途中闯下大祸，让死者家属难以接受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 水神的成分是什么呢？再跟大家介绍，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所以呢，它比较温和。尽量有的人对酒精比较过敏的人，他可能没有办法说一直喷酒精，好，但是呢，用水神来消毒双手的话，很安全。好，那怎么买呢？欢迎大家上我们的快点购网站，好，就可以买到。